嘉义县举办头一届台语季，专家是甲新港的北管团队武奉献合作，利用囡仔册来了解这北管的历史，民众嘛当体验演奏北管。来个啦，较会晓食肉、食三层，看戏、看蓝坛。也就是说，行啊来。老师用这句台湾家语，向大家绍介北管戏剧迄当阵伫台湾社会所代表的意义。大人甲囡仔嘛透过这个机会，甲北管乐团做伙演奏，大家拢感觉真深刻。应该是大佬吧，因为伊的声上大声。就借这个讲利用这足好耍的这个北管的音乐，来带动咱囡仔，互囡仔学着这个北管音乐传说，借这个机会来学讲台湾话。嘉义县第一届台语季邀请新港在地北管乐团武奉献，利用绘本的方式来讲囡仔故，唔那了解北管的乐器，欣赏北管的演出，嘛，互因知影新港武奉献的历史。透过这体验的过程当中，互大家知影讲，台语就伫阮平常的生活内底，嘛会使透过这体验的过程，互囡仔认捌着阮在地的文化。囡仔来用台语学万事万物，因为阮的目的就是要囡仔会当用台语，毋是干那讲生活中讲一寡简单的物件，当囡仔嘛会当用台语学知识。因为去学校拢无咧讲，拢讲国语，对，所以来遮就是豆豆学啊。武奉献讲，百外当来新港的北管，一直拢是用台语来做传承。台语季的举办，唔但保留着在地文化，嘛，互台语的学习增加多元的内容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